今天真是太倒霉了，难得迟到了一次就被王老师抓到了，害我被罚站了一上午，下午放学回家还摔了个狗吃屎。那是你自作自受，谁让你迟到的？再说了，放学都两个小时了，到处瞎玩不回家，咋不摔死你呢？快给我写作业去。哦，知道了。蘑菇糖，我这里有一颗好运糖，吃了之后。元宝了，这明显就是假的啊！你看这里都褪色了啊！这怎么会是假的呢？大丫，你快告诉我这是为什么呀？